英格拉姆现在是3投2中。哈登这边最后1秒，哎，邓恩这也算是帮助球队止血呀。换完之后呢，博伊尔斯速度也不吃亏，然后马穆。哈登终于是啊，在2个人的夹击之下把球投进了，节奏调整上来了。对，有球迷朋友看了吗？谁说赢了？克里斯蒂接球之后的攻筐。今天快船队里边的年轻球员获得冲击性，不，但是呢，就是上分上得很快，不顺呢，也没什么罚球还。现在都知道靠这个反击得分啊。哎。比较上分快，所以呢，阵地进攻也比较稳妥。他反而算比赛经验丰富的。哈登转出来，桑德斯45度的3分球有了。今天巴恩斯呢，今天得分不高，6分3篮板4助攻，主管终于来了啊。这是快船队这边，就是上半场比赛想好球，又是哈登给祖巴茨，这个饼位的舒服啊，这点可以去传。巴恩斯继续往篮下冲击，这球又完成了抢断。看反击质量，哈登先投一个，好的，终于弧度调起来了吧？不需要俩人去老太去强打第4节关键时候呗。哈登再来高打板，NBA 非常流行的回合制。因为你刚打了一波，要尽量避免被。伊德豪泽，哈登在突分，看外线乔丹米勒这个3分怎么样？好的，羚羊去比速度。对啊，所以你的选位、你的反应、你的退守的意愿，哈登关键了。再找邓恩，今天邓恩这投篮点没毛病，已经贡献3。还是刚才同样的战术啊，拉远挡拆的位置，哈登基地给祖巴茨，漂亮！之后进攻人这球能不能投进？如果能投进，那不吹了。哈登加速进来，低手上来，好球！哈登走左路。进来，再来一个，哈登连续的2次突破，自己来，45度1打1，没空间了，别犯规。后这第4节和加时赛也是打得够累的，球得从他这儿对啊，然后几乎是球单打。哈登罚球线撤步，中距离2分打进。这一系列啊，炒菜加小撤步，这个就尽量不要1打1了，要上一些掩护了。哈登撤步还是中距离，猛龙最后3分钟没得分，加时赛5分钟。